什么样的信呢，能让远在海外从未谋面的大哥啊，打了20几万给我，找我订了2只表，分别是劳力士的126334啊，蓝钻5珠链的日志，还有278271 31表径的女款日志啊。大哥是福建人，在菲律宾做生意的，我们来联系一下他。哎，大哥，你是回国了对吧？我这个星期五回国了。今天给你安排发货吗？对，你今天帮我安排发货吧，我就是怕有时候在路上担心。这么早就放假了？对啊。哦，圣诞节就当过年了对吧？现在是先看你老婆这只表。你先跟我讲一下，你到时候再拍个视频给我行吗？可以，你到时候不懂你再问我好了。我现在先视频跟你交接一下啊。它是一只全膜包裹的啊，附件有一个白吊牌，有一个绿吊牌。我们首先对一下保卡型号278271-0016，然后下面是编码，编码是8位数字加英文组合的，看得见吗？看得见。我们表身也有一个编码，在6刻度的侧面钢圈位置，你可能看不太见，到时候我拍2张照片给你啊。老样子啊，我们这个白吊牌跟保卡的编码要对得起来的，看到吧？4116，同样它的表身编码也是在6刻度侧面的钢圈位置啊，大致就是这样啊。感谢大哥啊，从没见过面，打了20几万过来，看样子还是外面钱好挣。没有，就是夫妻出来外面奋斗了这么多年了，好。可以的，福建大别墅盖好了。有的，肯定有的，福建肯定出去外面经商都要盖大别墅回来的，那大哥还是很成功的。好，这个交接就到这里了，等会儿我再给你拍个视频，发货也给你拍个视频啊！感谢大哥，来，顺丰小哥来了，2个，拿大箱子装一下，打包都是专业的，2个袋子先放下，好，这个放一个放边上啊，裹一下，对，慢走啊！快递已经打包完成，拿走了，祝大哥用表愉快。